观众朋友好，欢迎您收看《红潮见闻》，我是婉婷。今天是美东时间的11月2号，星期二，我们来关注最新消息。联手整中共，欧洲32国取消普惠制，引发三大冲击。火烧六中全会，北京心脏地带传疫情，蔡奇着急有原因。优管制，北京居民不敢离京。钟南山称清零政策成本低。中共商务部鼓励家庭储备必需品引猜测，胡锡进反应遭嘲笑。欧盟、英国、加拿大、土耳其、乌克兰、列支敦士登等32个国家自12月1号起取消给予中国的普惠制关税待遇。中国海关总署近日发布新闻稿透露了这一变化，这显然将影响中国的出口。不仅如此，今年10月12号起，欧亚经济联盟、俄罗斯、白俄和哈萨克也取消了给中国的普惠制关税待遇。对于已经陷入经济寒冬的中国来说，这意味着欧洲出口引擎熄火。有观察人士预期，未来可能会有一批出口企业倒闭，恐怕会出现更多的失业人口。香港资深传媒人肖若元本月2号在节目中分析称，这件事事先没有一点风声，一夜之间突然爆发。中国海关总署还愚弄国民，宣称这是随着中国经济稳步发展，越来越多国家取消给中国的普惠制。但实际上这一变化至少对中国意味着三大冲击。肖若元说，一是中国对欧洲的出口短期将陷入混乱，因为原本商家按照有普惠国待遇下了单，突然失去了这个待遇就会失去预算，短期贸易会出现混乱。第二，中国陷入非常不利的环境，因为周边国家例如印度、越南与东盟大多数国家依然享受普惠国待遇，那么中国的出口关税就会比这些国家高，这将促使生产商进一步转移生产链。第三，这是欧盟、英国、加拿大等整个世界联合起来应对中共，显示中共与全球的敌对关系正越来越恶化。中国海关总署新闻稿在透露这个消息的同时，宣布根据相关管理办法，对于输出到这32个国家的产品，中国海关不再签发普惠制原产地证书。普惠制全名为普遍优惠制度，是发达国家对于原产于发展中国家的商品，在最惠国待遇的基础上进一步削减或免除进口关税。网球大满贯冠军彭帅本月2号在实名认证的微博发文披露，7年前中共副总理张高丽与他发生过关系，后来张高丽升任常委去了北京，就没再理他。3年前张高丽退休后又找到他，将他带回家里，逼他发生关系。彭帅称，和张高丽相处的日子里受尽了侮辱和嘲讽。30号他与张高丽发生了争吵，约好2号再来谈，但是2号张高丽再次如7年前一样消失了。彭帅称，3年的感情让他无处安放，即便以卵击石也要说出真相。不久这条微博立即被删除，但截图已经在网络流传，维基百科也留下了这段记录。视频人唐浩表示，六中全会前夕传出这个消息，会不会是给北京打击江派核心成员的机会呢？距离中共权斗大戏19届六中全会仅剩一周，疫情却一直在首都北京扩散。除了昌平区出现一例家庭聚集性的感染病例，其中3人确诊。此外，朝阳区2所学校因为有学生确诊，实行封闭管理。有网友称，位于北京内城的一所小学，大批师生被带走隔离。6月1号晚间，中共北京市委书记蔡奇亲自出马主持防控会议。官媒《北京日报》称，1号晚上，北京因新增一起家庭聚集性感染病例，蔡奇召开并主持北京疫情防控工作会议，连夜调度处置工作。这起家庭聚集性感染病例发生在昌平区北七家镇鸿福苑小区，一家四口从10月28号至11月1号陆续已经有3人确诊。趋势网有网友透露，这起家庭聚集性感染病例坐标天通苑。还有人进一步解释说，为啥市长都紧张了呢？因为这是亚洲第一大社区，这里大概有50万人，近700栋楼。
一条南北贯穿北京城的五号线，在天通苑就有三个站，你说难不难？天通苑人口众多密集，非同小可。另外，根据官方一号下午通报，昌平区一家五口有四人核酸检测阳性，其中一人在北京朝阳区的花家地实验小学朝来校区工作，另一人在同样位于朝阳区的陈金伦中学分校东湖湾校区就读，这两所学校因此被管控，所有师生相关人员被要求原地不动并全员检测。网上有视频显示，许多家长赶到这两个校区给孩子们送去了棉衣和生活用品，学校不停工寄宿，因此没有校舍，被封的学生只好睡在冰冷的地板上。除此之外，推特传出未经证实的消息显示，北京实验二小德胜门校区三年级21班全体师生和家长被四辆大巴全部拉走隔离。如果消息属实，该校区位于德胜门旁，处在北京的心脏地带，显示病毒距离权力中心中南海越来越近。面对威胁，当局着手封锁北京。一篇大陆某律师撰写的文章《为何出京后回不了北京，陷入死循环》这两天刷爆了朋友圈。时评人周晓辉本月二号在大纪元发文分析说，疫情之下进京难，如果说是因为冬奥会，可能性不大，因为冬奥要到明年二月才办，而且根据北京冬奥组委会通告，所有参与的运动员、记者、工作人员都会被全封闭，与外界接触有限。官方通报显示，目前北京的疫情聚集在三个区，要说是为单纯的防疫而封锁入京，这似乎也说不过去。周晓辉认为，当前进京难最大的可能是为六中全会。当前中共博弈空前激烈，从10月21号起，短短一周的时间，中国大陆就相继发生超过10起爆炸，而且都公开报道，这颇为不寻常，也很诡异，无法排除有人试图搅局的可能。面对这种紧张局势，地方官员为了保住官帽，宁可左一些，宁可得罪老百姓，也要让上级满意。因此，当下最为重要的是确保全会期间不使疫情加大，也因此才会出现进京难的问题。中国大陆多地疫情近来不断反弹，官方宣称北京这波疫情累计确诊人数将突破30人，并于本月1号宣布了极为严厉的时空重合管制措施，要求正在外地出差旅游的北京居民，如果与确诊病例的行程有时空重合，要立即就地报告行程，就地自我隔离。这导致许多在外地出差旅游的北京人无法返家，因此民众们纷纷取消外地行程，不敢离京，民间一片怨声载道。虽然世界其他地区正在重新开放，但中共并没有要放弃清零政策的迹象。本月2号，中共防疫专家钟南山在接受中共大外宣环球电视网 CGTN 专访时称，中国的零容忍政策会持续相当长的时间，并称零传播战略并不是成本过高，而是比较低成本的一个做法。多伦多大学政治学家王慧玲对《纽约时报》分析指出，中共认为他需要维持清零政策以维持其合法性，不过这样做的代价是巨大的。王慧玲认为，中共政府害怕其战胜疫情的说法受到任何挑战，有国内外专家警告，清零方法不可持续。在全球舆论对中共越来越强硬的时候，中共可能会发现自己在外交和经济上越来越孤立。中国本轮疫情开始于10月中旬的西北旅游团，截至目前，疫情已经蔓延到包括北京在内的14个省市区。近日，中共商务部发文鼓励家庭储备生活必需品，以满足日常生活和突发情况的需要，引发了外界的揣测，甚至还被解读成是要供台。对此，官媒经济日报本月2号即发文澄清，称这是怕疫情爆发，让民众措手不及。中共喉舌环球时报总编胡锡进本月2号也在微博发文称，这是自媒体引导公众联想，商务部在为台海战争即将爆发未雨绸缪。他称，在我看来，台海地区固然紧张，但我呢没有看到局势已经箭在弦上，顷刻间就要激发的绝对紧迫。同时，胡锡进还称，他不相信国家会在此时通过商务部的一个通知对外释放民间需要抓紧备战的信号。对于胡锡进的这番解读，中国网民纷纷留言嘲讽称，打也是你说，红线也是你画，不打也是你说，该硬的时候你却偏偏来个软调子，
一到关键时刻，老胡反而啰嗦了。你怼对岸的狠话忘记了？求人得人，这还没打，你就先害怕起来了。还有网民笑称，煽风点火的也是你老胡，火点着了又怕烧着，不得不说还是老胡高啊。老胡画的红线都能织毛衣了，还真是说你啥都能叼得住，原来是真的。中共本月一号正式提交加入数位经济伙伴关系协定的申请，因为近日刚刚传出美国正在起草一份涵盖印太经济体的数位贸易协议，外界认为中共有意在数位经济领域与美国竞争。台湾中华经济研究院特约研究员吴慧玲教授在接受希望之声采访时对此表示，其实从他加入这个 WTO 我们就知道了，其实他加入并不是说要去跟大家共同来一些东西然后往上提升，因为他都加入都是要为了他自己要去得到一些东西啊。而且最重要的是现在也就都知道了，其实他都答应了一些给他的条件，我说定了什么法或者什么约，可是他都没有遵守啊。所以大家现在已经觉悟了的，都看到这样的事情了。所以为什么这一两年然后什么突然间全球就兴起啊抗共，都把它排除在外了啊。所以如果他这个东西没有改变，你现在要加入了一切的这样的组织，那人家怎么会再被你骗了呢啊。所以在这个现在这种情况之下，我想他现在要加入一些国际组织啊并不是那么样的容易了啦。而且他们的经济现在也都是往下走啊，他已经没有钱了，那一切都是用啊那个一种利诱的那一种方式，然后让人家这个认同他或者说骗人家了，说我们加入以后然后也能够大家共同来做什么样的这个合作了啊。那其实最后证明都不是这个样子嘛。所以今天那不管是实际上的那种情况人家都已经看清楚了。那现在他会不会改变呢？如果是共产党都还在还用那个体制的话，他是不可能改变的了。中国西藏自治区林芝市察隅县林瓦根镇空党村森林大火已经燃烧了六天，至今还没有得到控制。大陆媒体本月二号报道，火场东线、南线、西南线火势可控，西线被浓烟笼罩。联合指挥部尝试利用无人机进行空中观察，但是效果不佳，火情不明。火场北线呈稳进地表火势，发展缓慢，山高坡陡，平均坡度在70度以上，并有多处断崖，无法直接扑救，目前尚未得到有效的控制。报道称，起火原因仍在调查之中。那么好，以上就是今天带给大家的主要内容，感谢您的订阅、留言和转发，我是婉婷，我们下期再见。